兄弟们，今天来聊一下黑骑士 M10这款车。说实话啊，我一般的准则就是，不值得推荐车我就不推荐，值得推荐车我推荐。包括黑骑士前段时间出过一个 M2，去年出的 M2，我一个视频都没发过。为什么？我觉得 M2这款车根本就不值得推荐。那么我今天就说一下 M10这款车啊。M10这款车呢，我个人觉得应该是比较值得推荐的。首先，我们排除我们对黑骑士的刻板印象。我知道骑什么9号小牛集合的哥们儿啊，什么黑骑士那叫博尔皮杂牌车，对吧？啊，不重要，我们先排除掉黑骑士的刻板印象。我先跟你们说一下啊，在我这买黑骑士的兄弟，哪些人买的多？一般就是像什么山姆、永辉，还有那个什么小象。他们这些人买黑骑士的车买的比较多，为什么呢？因为这种就是外卖界的牛马呀，他们的后面一个箱子特别大，那种箱子你说装在什么9号上面，装在小牛上面，它其实就因为那个箱子很大，它装上去第一个不好看，第二个也很不方便。但黑骑士的这个车啊，不管是从什么110还是 BO Plus， 包括现在的 M10， 包括我一直不推荐的 M2， 它的整个车是很大的，对吧？大。黑骑士它就是4个字嘛啊，傻大黑粗。不管是从110还是 BO Plus， 还是 M2 还是 M10， 傻大黑粗，我对它评价就是这样的。但是我们也不得不承认一点啊，黑骑士能在外卖小哥，有一部分的人啊觉得黑骑士很好骑，那么它肯定有可取之处。它可取之处呢，也可能正是它的缺点，傻大黑粗。啊，它的整个车，这个车非常的重，小胖那是卸车的啊，对，非常的重，就磅重，非常的重，整个车不管是防撞架也好，还是车架也好，很重，它的耐用性是很好的。包括到现在为止，我们的二手黑骑士卖的依然很好，就收回来很快，很快就能卖出去。那我说实话，我现在收二手车宁愿收什么来着？9号和黑骑士。我以前就说过，有人说啊，老驴你摸着你的不摸着你的良心说话，你真的愿意收黑骑士吗？我摸着良心说话，我真的愿意收黑骑士，因为二手黑骑士真的卖得很快，就不管它傻大黑粗也好，但是它的耐用性是值得称赞的啊。那么这第一个，第二个，黑骑士 M10这款车，我现在着重说一下啊。这个车我们卖了不少，大部分是卖给了这个山姆，对，山姆，对，大部分是卖给了山姆和那个小象，对啊，就他们呢指名道姓就要黑骑士。我说你这个价位呢，你也可以考虑一下9号哪一款，小牛哪一款啊？我这边买车都知道的啊，同价位我把所有的车型都列出来，你喜欢哪个买哪个，就算你买了后悔也别找我，对吧？这我一般都这样的。但是他们指名道姓要黑骑士，为什么？他们那个箱子这么大，这么大，他们箱子非常大。除了说黑骑士，你们觉得放在哪一个车上面不违和？放在哪个车上面有这么好的一个载重能力？而且黑骑士的坐垫，说实话，它的坐垫坐着真的很舒服。这个坐垫坐着真的很舒服，我觉得不管是小牛9号集合，它的坐垫都不如黑骑士舒服。当然，这个车的速度也是很够用的，速度多够用了，电摸了嘛啊，就72的电池，随随便便80、90能够拉得上去啊，对吧？然后整个车呢造型，我说实话啊，现在整个市面上不是仿9就是仿牛，要不就是仿鸡。黑骑士它的车，它有自己的一个造型，我们先不说这个外观，有人喜欢，有人觉得它丑不重要，但是它有一个自己的设计语言在里面，好吧？有一个自己的设计语言在里面，包括它的整个储物空间也是非常大，包括它的座筒，你们可以看一下啊，延续了黑骑士一贯的这个座筒空间很大，用料这些都很扎实啊，没毛病啊。那么我说它这么多优点，我来给黑骑士提下建议啊，我给黑骑士正儿八经开始提建议了。你们的这套按键系统，从 B2 用到了 B3， 从 B3 用到了110 BO Plus， 再用到了 M5， 再用到了现在 M10， 这套按键多少年了？然后呢，你们的这个 APP 能不能有一个新的升级？我说实话，就这个玩意儿，我为什么说 APP 啊？就这个支付宝碰一碰解锁，我觉得完全是多此一举，没必要，没必要。我还不如直接 NFC 卡附在手机上，一碰就解锁，对不对？对啊，这个玩意儿还贵，对吧？啊，你黑骑士花了成本，但是我们的体验感并没有得到增强，对吧？然后呢，黑骑士这一次还有一个值得称赞的一点啊，它除了说以前就是黑色嘛啊，对，现在多了很多个颜色，包括那个
蓝色的奶白色我其实挺喜欢的，挺喜欢的啊，这个也是个优点啊。包括什么12寸电机前后半容胎，这都是黑骑士的常规操作。这个配置你如果放在那些顶一线大牌上面的话，这个价位应该是买不到，实话实说应该买不到啊。然后这次呢，反正黑骑士 M10，我自认为来说还是比较值得推荐的啊。还是那句话。买车分2种，第一种你把它当成工具车，你觉得这个车就是给你赚钱的，黑骑士 M10没毛病。第二种就是玩乐车型，什么叫玩乐车型？我包括骑什么9号的要改装的，骑小牛的，什么风速的啊要改装的，这种叫玩乐车型。看你对车的属性是什么。如果说你就是要买工具车 ，M10这款车，我觉得说还是蛮值得推荐的，好吧，兄弟们，还是那个逻辑，你们可以说我给黑骑士打广告，毕竟我是个黑骑士博主，我开的也是黑骑士部落，你们可以说我是给黑骑士打广告，但是我一直都没有推荐过 M2，我一直都不推荐 B5 Plus， 那么那个时候让我发视频，到你发一下视频我不发，这个车我发不出去视频，我觉得它不值得推荐。那么这个车我为什么发视频？因为我个人觉得值得推荐。当成工具车没毛病啊，没毛病，好吧，兄弟们，你们也可以到我们这儿来试驾，来感受这个车。同等价位，我这儿啥车都有，你们可以来试驾一下，感受一下啊，看我有没有瞎说。那个坐垫坐的确实舒服，比那个9号小牛集合坐的舒服。9号小牛集合的坐垫坐的是真的硬啊，很硬很硬。好，兄弟们就这样，respect。